在新加坡旅行的时候，我时常感到贫穷，住宿贵，餐厅贵，门票也贵。但是你们是不是很好奇当地人是如何生活的？他们的物价高吗？买房有压力吗？据说在新加坡吃住医疗教育都有政府兜底，吃饭直接搞了上百个大食堂，摊位租金超级低，还有专门人视察管控价格。住房政府自己盖，一般20万新币就可以买到，加上他们收入高，工作5-6年买房一点都不难。今天这个视频就带你走进寻常的新加坡人的生活，看看是不是真的如传说中的那样幸福。Hello， 大家好，我是小林，我现在在新加坡。众所周知啊，新加坡的物价特别高，但是他们的收入呢也挺高的，所以我一直好奇啊，新加坡当地人到底是怎么生活的？所以今天我们将前往新加坡生活的区域，去看一看当地人的生活。交通呢，我们昨天体验了一下，新加坡的交通并不贵，我一整天下来，地铁加上公交车，大概是花费5新币左右。这个费用啊，可比香港便宜了不少。我们现在来到的是新加坡的食阁，这里啊吃饭就非常的低，因为这里的小摊啊，它的收税是比较低的，另外政府还会给一些补贴，所以啊这边的吃饭啊消费啊就相对低廉一点。一进来就看到了这家印度大饼店，我跟他问了一下，是3新币1块这样的印度大饼。它这有分2部分啊，一部分是印度美食区，一部分是华人的饮食区。去不了印度，如果对印度的饮食比较好奇的话，可以来这里。哎，这个就是华人的饮食了，烧腊。哇塞，这吃的可香了。哦，这里是华人的了，看吃饭的人就知道了。这吃面条的，饮料汤也是好多，好记面家、乐萨面。它的价格基本在4新币、5新币、6新币，这个价格就很舒服啊，20块钱到30块钱左右。昨天吃一份早餐还得30块人民币呢。这里是海鲜粥，巴丹鲳鱼石斑。哎呦，我这里面啥都想吃啊，想吃粥，又想吃这些云吞。我一直觉得很奇怪的是，就是印度人跟华人啊，他们互不相通的吃饭。茉莉花排骨虾面。来，人工配个音乐，噔噔噔噔噔噔噔，是不是要有人说我能吃啊？吃这么多啊，还不是为了吃给你们看吗？这个鱼圆面只有3.5新币，3.5新币的话，折合人民币只有15块钱，还有一份汤，鱼圆汤。我觉得这个有点像福州小吃，可能是福州过来的华人。它的酱有点偏甜，看看这个鱼圆里面有没有馅。正宗的福州鱼丸里面是有馅的，没有。吃一下这个粥，先喝汤。哦，味道还可以，挺鲜的。这一份8新币，稍微有点贵啊，因为它是石斑鱼。待会我们再去吃一下那个印度那个飞饼，物价降下来了之后就好快乐。而且大部分新加坡人的3餐都是在食阁解决。在新加坡的食阁，你吃完呢是要自己收拾的，你需要把这些碗筷啊放到一个专门的一个碗筷放置的地方，不然的话是会被罚款的。其实也很简单，就是收拾一下放在架子上就可以了。啊，250 ，OK one。Okay. No. Okay. Enough. 印度大饼，给你们看一下，这么大的一个饼，印度大饼。印度这个区域啊，基本没有看到华人，然后在华人的区域也没有看到印度人。你吃吃看，先吃原味的，看这个咖喱汁。不那么咖喱，有点酸酸甜甜的。看到其他人吃这个饼，上面撒满了酱汁，他们有点恐怖。又来了一杯玛莎拉 tea， 玛莎拉啊，好甜！玛莎拉我们以前在槟城那个小印度喝过一次，那时候感觉不太好，然后想给他再一次机会。
放了很多肉桂的奶茶。你们想象一下，在奶茶里面加了一点卤料的味道。现在我们来逛一下他们当地菜市场吧，看一下市场的物价。芒果3个10新币，哦，龙眼是3.5新币1公斤。这一袋番茄小个的一袋番茄2新币。他们这儿啊都是明码标价啊，真好，方便我做市场调查。这个多少钱？啊，2块啊。菜价虽然有点高，但是没有想象的那么高，稍稍比国内贵那么一丢丢。我们再看一下肉的价格，这鸡肉啊，50块钱1公斤，25块钱1斤。哦，这边有海鲜呢，10块1公斤10块。哎，这个还可以啊，1公斤10块，1斤是25块。它这个是1公斤是14新币，这物价跟咱们国内都差不多耶。好多鱼啊！这鱼我不认得呀。可以了吗？这个是什么鱼啊？我也不知道，但是有很多鱼跟咱们家的。是不是用来炸的？拿出去？他们做咖喱。咖喱啊？哦。这个多少钱啊？公斤3新1万。老板，这个鱼怎么卖？公斤8块，淡水的。淡水的。一般的话，1公斤35新币，就我觉得还可以啊，这个物价。羊肉有骨头的34新币1公斤，然后骨头比较少的38新币，这价格不高。这个是牛肉，我们看牛排只有16新币，45人民币1斤，这跟国内的物价是差不多的。在福州，牛肉1斤也要卖到40、50块钱。多少钱？2次啊，15块了，15块。这一片西瓜，还挺厚的，大概是占1/6个，是2.8新币，这就是15块钱左右。龙眼1公斤5新币，他们这的东西都是按个儿来卖的，1块2就6块钱一个。这种便宜啊，这种可能是本地产的比较便宜。这里面有5个橙子，是2新币10块钱。这苹果是按个卖的吗？对，全部都是算个的。哦，一个苹果1个1新币。跟国内差不多，但是他们这儿啊收入高啊。新加坡政府啊对于住的有非常多的便民政策。新加坡人啊80%都是住在主屋里面，就相当于咱们的经济适用房。但是不是所有人都能够购买主屋的，需要具备一定的条件才可以在新加坡购买主屋。而主屋的价格啊非常的便宜，基本上一套房子啊折合人民币也就100万到150万不等。但是话又说回来了，新加坡人的收入可是比我们高多了，所以对于新加坡人来讲啊，2个快要结婚的夫妻要购买主屋是一件非常容易的事情。眼前这片建筑是被誉为新加坡最美主屋的达士里，就在牛车水附近，它的地理位置非常的好，可谓是20万一平的房子当2万卖，一共有7层50层的楼房组成。单从建筑本身而言，在国际上也是获奖无数，而这样的建筑竟然是政府给新加坡市民的保障性住房。这里就是被誉为新加坡最漂亮的主屋，而且这一套主屋啊，它是位于市中心地带。它唯一的一点呢，就是人口的密度比较大。这么高的楼层，哇塞，这么高的楼层，这里一共是50层，在26层和50层分别都会有一个空中花园。而且新加坡像这样的主屋啊，它的配套是非常全的，基本上呢主屋附近都会有食阁，还有配套的一些体育场、篮球场，甚至于幼儿园、托儿所之类的。我们不知道能不能上去啊，我们试试看。像这种主屋啊，1居室到5居室都有，而1居室呢，差不多是在30平到40平，就相当于我们的单身公寓。另外，购买主屋一般都是以家庭为单位，比如说刚刚结婚的2夫妻，又比如说你和父母居住，都是可以提出申请的。如果是单身的人士啊，必须要年满35岁以上才可以申请。还有一个就是收入限制，不同的家庭购买主屋的资格是不一样的，这是为了确保啊，就是房子能够分配给真正需要居住的人群。
还有一点特别有趣的就是，你购买了主屋之后啊，你的养老金可能会相对来讲会减少，而且在主屋里面啊，种族跟人种之间是有配比的。就比如说，如果在主屋里面的华人占到了80%，那么这里啊就不能够再有华人申请入住了。这样的一个居住方式啊，是促进各个种族之间的互相了解。哦，它这个上去参观是需要买门票的。新加坡在走路的地方基本上都会有一个遮风避雨的，它这个小环境还是挺不错的嘞。虽然是经济适用房，哇，太壮观了，朋友们！经济适用房啊，也有好多小朋友的娱乐设施。而且你们看，它大部分主屋啊，它的1楼都是架空起来的，2楼呢，主屋跟主屋之间都是有这样的一个走廊相连通。突然觉得新加坡人真幸福啊，朋友们！我觉得新加坡生活起来要比很多发达国家要舒服，主要是它有很多便民的一些政策，买不起房的，政府有补贴，对吧？吃不起饭的，政府建食阁，6新币。拿到了这张卡，然后付了10块钱的押金和6块钱的门票费。现在我们就前往50层观景平台。哇，它这个电梯好快哦，而且一点都不晕，要咻咻的，好快啊！哇，这个景色太美了，谁家经济适用房能有这样的景色啊？朋友们仔细看。中间这个岛呢是圣淘沙岛，是新加坡人一个度假的地方，上面有好多游乐场。然后在外面就是马六甲海峡，可以这么说啊，新加坡依靠这个马六甲海峡成为亚洲4小龙。马六甲海峡这边停靠着非常多货船，在50层楼这里也可以很好的看一下新加坡，但是大部分啊都是主屋，但是他们的主屋建的也是特别好看。再看看这边，这个是繁荣的一带，经济繁荣的一带。哇，这下面还有一片那种红房子区，这个是新加坡的什么楼啊？哇，好有意思哦！他们这儿这几排房子组成了一个有点像问号的一个形状，而且我觉得他们的楼和楼之间的距离也并不是特别近，我觉得，比起国内，比如说像贵州某地方，已经好很多了。马六甲海峡，哇哦！说实话，我来新加坡之前啊，可能对这个城市不以为然，我总觉得吧，是一个发达的城市，好像没啥可逛的。但是来了之后，它这里很多地方啊，都给我带来不小的惊喜。而且如果在这里工作生活的话，确实还能存下一笔钱来，因为他们这儿的收入高，而且大部分人的平均工资也在2万到3万元左右人民币。有没有新加坡的朋友？欢迎在我的评论区好好讨论讨论。我前面又看到了一座楼，新加坡这里的楼啊，就是特别有意思，它每隔10几20层就要有一个空中花园。他们的活动还真是丰富啊，有瑜伽，还有跳舞。给你们看他们这个平面图，像不像一个问号？少了一个点。今天是我在新加坡的第3天了，也是最后一天了。我估摸着啊，新加坡还有一个地方我没有去，这是我很早以前看新加坡旅行节目的时候，我就很想去的一个地方。他们把森林搬到了室内，有世界上最大的温室，今天的温度有30度，但是很快我们就要去到一个20度的环境里面。这是白天的超级树。又来到滨海湾花园，上次我们是晚上来的，这是白天来。我真的很喜欢这个地方。你们知道逛新加坡这种公园最好的一点是什么吗？那边有蚊子。前2天我在南宁的植物园里面被咬得满身是包。它这里有2个温室，一个是专门看花的，另外一个是看云雾的叫云雾森林。云雾森林的票价是24新币，买了24新币，买好了。它还有一个9%的税啊！我也在网上看了很多平台上面卖的票啊，它的各种组合票，价格都很高。所以呢，我觉得还是如果你只看云雾森林的话，就直接来现场买票就好了。
进来了，进来，神奇的世界展现在眼前。哇，进来就看到这个，壮观啊，朋友们！刚才拍了一张美照，你们可以看一下。我觉得新加坡人啊，真的是喜欢各种瀑布，他们哪都有瀑布，而且最出名的好几个景点都有瀑布，有各种植物，不仅有热带的，其他地方的也有，因为在这里面常年的温度就是20度，所以还有点冷啊，朋友们。逛这个花园可真舒服，这上面还有栈道。哇，这是兰花吗？你敢想在热带会有兰花？新加坡这个地理位置已经非常的接近赤道，所以它也算是一个热带吧。这个土豪国确实不一样。哇，好多兰花呀！哇，这仙气缭绕的，太妙了！是在那个巨大的瀑布里面，他们这儿的每一层它的温度不太一样，所以适合植被生长的种类也不一样。在顶层就没有那么多的冷气，而且阳光直晒。大蜘蛛，我们走走这个栈道，它这个栈道是缓缓地往下走的。哇哦，看看下面，你这种观赏方式太特别了。所以过来呀，只要坐到6楼，然后呢，慢慢的往下走就好了。好可惜啊，我一个人过来，没人跟我拍照。这还可以看新加坡马六甲海峡的风景，好多艘船在那儿。好有趣的体验，这个角度看瀑布哦，我就感觉我自己啊像一只飞鸟一样，在这个丛林当中飞来窜来窜去，窜来窜去的感觉，在从各种不同的高度，在这个丛林当中行走。哇，这好好玩哦！人走到哪，这个就到哪，因为这个花太小了，所以要放大。这微观世界，哦，这个花好看，颜色粉嘟嘟的。哎呀，这个是啥？哇，这好漂亮，小小的白白的小花。这个是不是就是那种会吃虫子的草？虫子闻着味道就飞到它那里面去了，然后就把虫子给关起来吃掉了。但是这个环境里面也没有什么虫子啊，它咋生活呢？这里面空调开得贼大贼拉大，好冷啊！赶紧出去，肚子饿了，来吃点东西。这是个卖汉堡的，汉堡的价格不便宜哦，10块多一个汉堡，也就是50块钱一个汉堡。OK， 花了21新币啊，朋友们，贵就贵了，我还得自己擦桌子。简单的点了一个汉堡，1包薯条，1杯水，跳了21新币，折合人民币105呢。这就是我的套餐，就是随随便便，你稍微简单吃一点，都得要100人民币。这个饮料我不知道是啥，看了那边推荐的我就点了。这个有点奇怪的味道，稍微有一丢丢的甜。这薯条炸了可以，50块的汉堡，就这么小个。比麦当劳好吃一丢丢。他们这的冰箱贴做的真可以啊，你看，挺精致的。还有这样的冰箱贴，这个就是超级树。这个7新币一个，它把一朵花封印在里面。这个也好有趣啊，把一个榴莲 baby 封印在里面。这个小个的便宜点，16新币，也要80人民币。这2个你们觉得哪一个好看？
小孩子才做选择，成年人都要，都买了，都拿下。这个花是不是新加坡的国花呀？好多这种花的饰品哦。今天来金沙商场是带着任务的，因为受朋友之托，帮他买2个手机。这个是金沙商场里面的苹果体验店，顺便先给我的手机充会儿电，快没电了。2部一共是3498新币。它这个价格其实比国内还贵，但是呢，好在它有 AI。3498，3498，18874，18875。这个是 iPhone 16 Pro， 然后Nitro。好的好的。虽然是帮朋友买，但是付钱的那一刻还是很爽。大笔支出，心情很愉悦。很多攻略都说，支付宝的会员可以过来领2张门票，就是去金沙酒店的顶楼。还有一个就是玩这个手摇船，但是现在都需要任意消费1笔，而且这个蛮有要求的。我问了一下星巴克那边，不能给你刷会员。然后刚才不是买了2部苹果手机，苹果店也不能给你刷会员。哎，我觉得太心累了，就是为了没有必要的景点就算了吧。好了，今天呢比较累，金沙顶楼呢也不想去了，玩这个手摇船呢我也不想玩了，觉得没太大意思。一会儿我就要回去了，然后去机场，咱们一起去逛一逛连续好几年被评为全世界最好机场的新加坡樟宜机场。我正在环球旅行第14国新加坡，欢迎你持续观看我的环球旅行纪录片。拜拜啦。